听说这次的机儿难度非常非常的高，有许多的玩家都在说这次的关卡设计非常的。于是呢，我们就邀请到了已经通关机儿关卡的大大来跟我们解说。嗨，大大你好。嗨，大家好。哎，大大，你看一下为什么怎么打都是一滴啊？哎，因为啊，你没有用水属性的伤害去攻击基尔，基尔他会释放一个那个元素攻击降低的效果啊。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啦，可不可以讲文主听得懂的？哎，就是用水属性的打才会有伤害啊。哦，这次的苍龙就是非常重要的输出、啊。苍龙谁啊？就是那个马尾大叔啊。为什么要让马尾跟大叔挂在一起？就马尾大叔嘛。可恶。所以我要把角色换成水属性的是吗？没错，可是玲玲跟露露也是水属性的啊。但是他们不是输出角啊，玲玲跟露露就只会玩泡泡足球而已啊。哦，你有看我们的影片？废话，每一集都要追踪一下、啊。那你知道这个霸气外露吗？霸气外露，我好像没有看到。哎，不行啊，那你要仔细看啊。那我们右上角有影片，可以记得点过去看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快转一下吧。好。哎，听说最后苍龙放的那个大绝好帅啊！英雄都在最后一刻才登场哎。哦，来了来了，放大招了，放大招，超帅的，我终于打赢了。可是你才打赢第一关而已。好，真的太辛苦了啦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请帮忙点个喜欢、订阅或是分享哦。如果有什么想看的类型，也欢迎留言告诉我们哦。